前行政院长赖清德今23日北上陪民进党新北市第3选区三重区立委补选参选人于天扫街。赖清德强调，国民党在去年选后声势大涨，民进党目前处于劣势，这场补选对民进党来说非常重要，补选若输掉了，2020总统大选就会更困难。赖清德指出，这场补选对民进党而言非常重要，特别是2008年民进党曾遭逢大败，后来之所以有办法重新站起来，就是因为在补选的选举里一场赢。希望这次补选从新北、彰化到台南，每一场都能赢，让民进党能够得到民众信任，能够重新站起来，跟全国民众一起护台湾、捍卫民主。媒体询问2020总统大选的议题，赖清德认为，国民党去年选后声势大涨，民进党目前处于劣势。于天在3重获得乡亲支持，但民进党在台南也遭遇很大的挑战，彰化更不用讲。既然补选对民进党重新再站起来那么重要，府院党及地方立委大家都应该同舟共济，团结一致把补选打赢。补选输掉了，2020就会更困难。赖清德呼吁大家集中力量打赢补选，让民进党重新得到民众信任，让民进党重新站起来。至于总统选举的事，稍后再讲，避免失焦，否则这时不谈补选，民进党可能会输掉每一场补选。等3月16号补选结束，要谈总统大选的事情，全党再一起来谈。